经济部次长王美花二号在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记者会上表示，在相关业者的配合，假日也不休息加班下，国内上周口罩日产能平均达到660万片，本周60台新机陆续投入，将可达到平均日产能820万片，下周增加到920万片，持续稳定提供国内口罩供应量。配合口罩产能持续提升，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也宣布，从五号周四起，口罩实名制有所调整，每人7天可多买一片。在实名制，上面做了更改，我们从每天的成人每天口罩7天2片，我们要增加为7天3片。那儿童的口罩从7天4片增为7天5片。那不过呢，在整个的供应，我们还是持续让它维持就是每天能够购买的人数。是一样。配合政策调整，全国各据点成人口罩每日提供量由400片增加为600片，儿童口罩则因为绝大部分据点都有剩余，维持每日提供量为200片，仍限制13岁以下儿童健保卡购买。其余成人口罩和儿童口罩的购买原则和价格也维持不变。由于口罩实名制实施以来，都市地区排队较长，偏乡地区买的人则相对少。加上目前成人口罩存量1000片以上的据点有800多家，儿童口罩存量500片以上的据点有4000多家。指挥中心下一波针对贩卖数量少的据点，将减少配送量；贩卖多的据点将增加配送量或增加区域分售据点，让口罩需求分配更有效益。中央广播电台记者杨仁祥、张昭伦台北采访报道。